军退役上校陈永生曾任职于陆军汽车基地勤务处，并于越战期间投入美军重型车辆维修任务。高品质修护标准不仅深受美军赞誉，也为后续我国与美军签订扩大5年协修备忘录奠基。25岁啊，到52岁，那是在台湾的军中，然后考上中正理工学院。那中正理工学院4年半就毕业了。但毕业分发在哪里？分发在武器基地厂。武器基地厂可是专门修炮、修枪的。但是就接到命令啊，到七级处。52岁后来我在学校教书，那人家聘请我副教授。副教授。那么到了65岁的时候啊。年龄到了，他不让你多休撤退。退以后，我就在各企业单位帮他们辅助他们。陈永生戎马一生，官拜上校，曾经的冒险犯难就是一生，至他嘴里娓娓道来却是云淡风轻。对他而言，一辈子能把一件事做好，自是不容易。但那件事如果是钟爱国家，这是他内化于心、不可抹杀的历史功绩。我是88岁退休了，其实已经很老了。那我现在94了嘛，94岁了。那现在我们能帮助的就是把我们经验接下来，来供给他们参考。所以我写的就是要这个不是说炫耀自己，而是提出。事实是这样子，那我呢，从13岁到90几岁，都是在尽自己的力量报效国家。那表示说，你后面的年轻人不应该欺软，应该跟我这个老家伙一样，能够尽自己力量来贡献国家。